再过几个时辰，就要出发了。你真的想好要这么做了吗？嗯。都这么晚了不睡觉，看着我干嘛？因为看不够啊。 你把我带到这儿来，就是让我看你刻字。刚刚人太多了，我都没有机会好好抱抱你。你看，等这棵竹子长高了，我的名字也会跟着竹子长高，到时候所有人都会知道这棵竹子是我的。可这棵竹子已经很高了。 啊，是吗？那这颗就是我的了，傅九云。 这颗竹子以后就是我们两个人的，就算肉身殒命，灵力被忘川洗涤，记忆尽数褪去，至少证明我们存在过。可是到那个时候，我已经变成白发苍苍的老婆婆了，可你还是这样。我会想办法去除我的仙根。 跟你一起白头到老。